州粤剧中心的成员，我祝大家感恩节快乐，身体健康，永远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美国中华国乐团团长向琴。一年一度的感恩节即将来临，我代表美国中华国乐团的全体同仁，感谢社会各界对我们的大力支持，恭祝大家感恩节快乐。我是美国中华国乐团陈一涵，祝大家感恩节快乐。大家好，我叫董子玲，我是加州粤剧中心艺术中心的成员。这趟呢，来感恩节参加这个感恩节视频演唱，很用心。祝大家感恩节快乐，身体健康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海外粤剧联盟的王雅梅。在感恩节来临之际，我祝大家感恩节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华国乐团陈浩伟，念亲恩，感友恩，谢师恩，祝大家感恩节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美国中华国乐团的耿爽，祝大家感恩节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 Jenny， 辉煌6年，成就6年，让我们彼此携手，创造更灿烂美好的明天。心怀感恩，浓情谢礼。在这感恩佳节来临之际，由美国梅拉诺文化演艺、美中华人音乐家协会、海外粤剧联盟共同为大家献上这一台海外粤剧音乐会。因为心底深处的最爱，我们在海外的粤剧姐妹们一直共同努力，共同坚持，共同奉献，共同在海外传播、传承、推广、弘扬我们心爱的粤剧。感恩一切，感恩有您。